这个大孝女将死去的外婆藏进了家里的冰柜，只为能继续领取外婆的高额保险金，还在外婆身上放了许多速冻食物，不仅可以用来掩盖尸体，外婆肚子饿了还可以吃。然后又在冰箱上摆出外婆的照片和蜡烛用来祭奠，外婆看了都不禁感慨。 这孩子有点孝心，但不多。原来大孝女博美开了一家小公司，濒临破产，一直以来都靠着外婆的养老金来维持生计，每个月高达8000多美金，足够供应公司的日常运作。这天又到了领钱的时候，结果博美回家突然发现外婆凉了。博美第一反应当然是给殡仪馆打电话，可妈妈和大姨却说先不着急，如果没了保险金，公司必然破产。等到他们向政府申请的贷款批下来后，再对外宣布外婆死亡也不迟。反正人已经凉了。 再变成冰冰又何妨？于是他们就掏出了冰箱里所有的东西，把外婆放了进去。这一家子简直笑死人了。第二天，博美就带着文件去催促贷款的事情，没想到官员依旧各种找理由推脱，好说歹说就是不给批，甚至还想从博美身上占点便宜。就在这时，身后突然冒出了一个钢铁直男，原来他是来查贪污腐败的税务警察泰迪。 伪装在此，为了收集证据抓贪官，眼看着人就要被带走，博美赶紧追了上去，让官员坐牢前也得先签字。泰迪却说这样做可是刑上加刑。推搡过程中，泰迪被博美一推，直接滚下了楼梯。博美慌了，现在不仅没拿到贷款，还犯了藏尸罪和故意伤害罪。于是他主动把泰迪送去医院，并且向他哭诉政府的不作为，每次申请贷款都被刁难，就因为自己没有贿赂官员。泰迪看着楚楚可怜的弱女子，心都快化了，当即撕碎了对博美故意伤害的指控文件。他生平最恨那些贪官污吏，他的亲爹和亲爷爷都曾因为偷税漏税被自己亲手送进了局子，这两人还真是天生一对，一个比一个好笑。之后，泰迪来到博美家，想帮他解决问题。此时，博美良心不安，正在对外婆进行解冻处理。孝顺的孙女为了能继续领取死去外婆的保险金，竟将外婆尸体藏进了冰柜。不久后，良心受到谴责，又突然孝心大发，将冰镇外婆掏了出来，准备解冻后举行葬礼。由于天气炎热，外婆很快就变成了落汤坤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税务警察泰迪突然来访，屋里的3个人顿时慌了神。妈妈和大姨想出一个绝妙的办法。 他们给外婆戴上老花镜，裹上小围脖，假装3个人正在打扑克。虽然这招有点损，但的确成功骗过了泰迪。泰迪刚想和老人家打个招呼，博美就赶紧推着他上楼。博美本以为他是来查税的，没想到他是来找博美约会的。自从上次被博美那么一推，仿佛推开了封闭已久的爱情之门。博美根本懒得听他多逼逼，他满脑子都是外婆的尸体，于是1秒换装将泰迪带了出去。一路上，这个钢铁直男一直在跟博美聊偷税漏税该怎么判刑。遇上一个卖花小贩，居然非要问人家要发票，对方拿不出就要把人家送进局子。结果晚上送博美回家时，家里停电了。泰迪担心冰箱里的食物会放坏，就要全拿出来帮博美吃掉。一想到下面还有个冰镇外婆，博美赶紧亲口送上一个更好吃的。为了转移泰迪的注意力，博美决定现身，主动躺在床上等着泰迪享用。泰迪却一定要等博美确定心意才能有更进一步的行为，留下一个晚安吻便离开了。博美突然就对这个矜持的钢铁直男产生了好感，自己的桃花运还没整明白，紧接着外婆的夕阳红就找上门了。大孝女把外婆的尸体塞进冰箱，只为能继续领取外婆的保险金。这天，外婆的夕阳红突然找上门，说1周前就和外婆约好了跳广场舞，一直等不到人。他就在家门口守了7天7夜，也没见外婆出门。他气愤地告诉博美，如果再不把你外婆交出来，就别怪我报警。于是博美赶紧跑回去开始化妆，戴上外婆同款假发，再画上满脸皱纹。虽然画的并不像，但好在大爷是个白内障，声音也不太一样。不过大爷耳朵也不灵光，大爷终于见到了心心念念的女神，兴奋地放声歌唱。博美好不容易把大爷糊弄走，紧接着又响起了门铃声，男友泰迪也来凑热闹。不过他并没有看出眼前的外婆其实是博美，还深情地说自己深深爱上了博美，无法自拔。博美听后非常感动，迫不及待跑去卸掉了伪装，两人也正式确立了关系，开启了互啃模式。然而面对这么一个刚正不阿的警察男友，他连自己亲爹都能狠心地送进局子，一旦被发现自己为了保险金把外婆藏进冰柜，恐怕就没好日子过了。于是博美和妈妈大姨一起把冰镇外婆打包带走，准备去一个隐蔽的地方进行解冻，然后就可以举办葬礼宣布死讯了。结果他们没有锁紧后备箱，半道上一个减速带就把外婆弹了出去，开始灵车漂移。外婆开着小轮椅一路狂飙，飞过山崖，顺便和小情侣来张合照。这一幕正巧被夕阳红看到，他屁颠屁颠地追着女神穿过每一条街道，最后体力透支折断了脑腰，躺在女神怀里当场死亡。博美找了外婆整整1天，精疲力尽地回到家，竟发现外婆原封不动地躺在床上。这时泰迪突然出现，原来他之前翻博美家冰箱时就已经发现了外婆的尸体，因为他太爱博美了，不忍心揭穿她，这也是他唯一一次徇私舞弊，毕竟他还知道博美已经怀了他的孩子。经过商量，泰迪决定买口棺材让外婆入土为安。可一想到博美那负债累累的公司、抓不完的贪官和政府一直批不下来的贷款，他们哪还有能力抚养即将出生的孩子？
算了算了，买什么棺材？对不起了，外婆，冰箱才是你永远的家。这是一部意大利黑色幽默喜剧，表面看是女主为了保险金而胡作非为，实际是在讽刺意大利收税苛猛和政府不作为，导致民营小资本企业生存艰难。被冻坏的不只是尸体，而是长期受压迫的人心。